首先上场的这位，去年已经来过了，长得很沧桑的一位90后，今年是第2次来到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的舞台，掌声欢迎瑞瑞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瑞瑞，谢谢。就是你知道我在后场的时候，紧张的心都快蹦出来了，就这场子怎么接？我理解大家的心情，刚刚看完一个厨子喝多了跟承重墙打起来了。再看到一个普通的人类。但是会就正常跟大家聊一会儿吧。刚才说到我去年也上这个节目了，但是就是没有什么人认识啊。我想问一下，咱今天楼上楼下有多少人认识我的有吗？认识。全国认识我的聚一块了，今天这么多啊，这么多，感谢大家。但是现在确实在外边的时候有点尴尬呀。节目上完之后没有多少人认识啊，但是心魔已经种下了。我现在走在路上，谁多看我一眼，我那个心理状态跟逃犯一样啊！是不是把我认出来了啊？我前段时间在路上走，然后我恍惚啊，看见旁边那个是在看我，我就把练了很久这个微笑提前摆在了脸上，我就转过去看他，他又看我，我又看他，他真过来了，他问我，他说你是不是认识我呀？俩普信男，挺尴尬呀。去年淘汰的时候有点难受啊，有点难受。然后我给我妈打了一个电话，我妈在北京做保洁，她在我心里边特别厉害。我遇到什么事她能给到我最大的那种安慰。我打电话我说妈，我淘汰了。我妈说儿子，老天爷是公平的，你虽然职场失意，但是妈职场得意，妈当主管了。把那些竞争对手全给淘汰了，竞争那玩意儿公平，淘汰那就是能力不行。我说打错了啊，打错了，真的就是我妈以前不这样，她自从当上这个主管啊，气质一下就不一样了。因为我是全职脱口秀演员，我从来没感受过那种就是公司什么职场文化感受不深，我妈全补给我了。我给大家举一个真实的例子啊，我们家有一个相亲相爱一家人那个群，我妈往群里发一条群公告，她要求我们全家每天早上起来第一件事必须在群里问候早上好。你们见过班味这么浓的家吗？真的，这变化很大呀。今年过年我妈回老家嘛，带回来很多年货啊，一些官僚主义，一些凝聚力什么的，反正都带回来了。真的就是因为我是在吃年夜饭的时候发现的，我发现我妈学会了打官腔。以前年夜饭我妈就是会说啊，祝咱们全家健康快乐发大财。今年她提起酒杯，她说关上门咱们就是一家人了。我现在跟她聊天轻易不敢用开门见山这个词儿啊，门一开家没了呀。就是有一次我们干活啊，我在家正拖地呢，然后我姐在刷碗，我爸在打扫院子，我妈就背个小手，溜溜达达呀。她会用一个陈述句和一个疑问句对你的工作指指点点。走到我这不行啊，到我姐的那能行吗？我说都干活，我说你也干点啊。我说不行，你把那个洗完的毛巾你晾架子上。她说晾哪个架子上？我说晾你那个领导架子上。前一段时间吧，我妈正在上班的时候给我打了个电话，她说儿子你会点外卖吗？我说可以说擅长啊。她说那我给你个地址，你给我点一杯奶茶，下午2点送到。我说你不喝这玩意儿啊？她说我是给领导点的。妈还想往上爬一爬。哎，我是说过你走到哪儿我都支持你，没想到你年纪轻轻你试图走仕途啊你啊！而且你想靠送奶茶往上爬，是不是有点草率了？就拿这个考验干部。你想啊，我跟腾讯导演我说今年呢不想一轮游了，想拿个大王当当，领导您多费心，
抹茶摇摇奶昔已经放进后备箱了。但是他想要，我就给他点，然后到下午的时候给我发消息说先别点了，他说领导出去了，得4、5点才能回来。我问他，我说妈，那我是4点半点还是等你消息？他说行。我感觉人生下来就会当领导啊，这不已经爬上去了吗？我的妈妈呀！前段时间我去北京演出，我特意去看了他，然后我带他去吃饭，因为大家听我一直在吐槽，我挺心疼我妈，因为保洁很累，她平时的工作是把3楼4楼的卫生全给打扫了。然后吃饭的时候我问他，我说你最近怎么样了？他说事业上升期呀，妈还得往上爬呀。我说怎么5楼你也想干？我说你现在作为一个脱口秀明星瑞瑞的妈妈，我说你可以不用那么累了呀。他说他不累，他说他很快乐。就是我妈很少用快乐这个词儿形容自己的心情，以前都是跟那个健康和发大财连一块说，然后她用这个词形容，当时我感觉她真的很快乐。我是那一句话点醒我的。我以前都是儿子这个视角，但是现在我感觉她就是在这个年纪找到了自己喜欢的方式。然后从那天开始，我真的一下我开始支持她了。我能想到啊，我妈以前她支持我干脱口秀的时候，她都不知道脱口秀是啥。所以我觉得我应该支持他，我开始听他聊很多工作中的事情，以前我很少听，那天听他聊了很多，也会有抱怨嘛。我妈现在手底下管着3个60后的职场老人，一个不听话的，一个听不懂人话的，还有一个听不着人说话的。他虽然抱怨，但是我能看见眉飞色舞，当时我就知道当主管比当妈妈快乐多了。然后当时吃饭的时候还有个小细节挺触动我吧，让我想起一件事儿，因为点了好多好吃的，我妈伸手第一筷子夹那个鱼头，因为小时候农村真的条件不好，我妈像书本里写的那样，她吃鱼就只吃鱼头。当时我感觉什么都没变，她还是那个爱我的妈妈。我说妈，现在咱们条件好了，你不用吃鱼头了。她说这个鱼头得冲着我吧。我是陈主管的儿子瑞瑞，谢谢大家。来，瑞瑞锁票倒计时，掌声送给瑞瑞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瑞瑞，你知道去年我跟张老师，我特别遗憾你，就是觉得因为你去年讲从那司机那个每一个那个梗都特别的有意思，倍儿金琢磨，然后今天特别盼着你能一直往下走下去。谢谢大老师，太喜欢你了，真的非常喜欢你。怎么想到这个段子，在这舞台讲这个内容？因为这个也是，反正算是最近新写的吧。是说实话，就是个人小情绪有点大。我妈以前她不那样啊，她现在当上主管之后，现在你可以看我手机里的记录，她真的要求我们每天早上问早上好，我一下就懵了。我觉得我们家不应该这样。这个我能理解，因为我跟我妈录过节目，妈妈一跟我录完节目之后，就每天哇那个医美美的，哇，这辈子没睡过觉那种。然后去年我爸住院。我妈一进屋，同屋的那个病友说：“哎，你闺女来了。”给我发气。然后，但是我知道妈妈一有这种事情，她就有时候会有一些心理变化。但是我觉得是一种开心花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她心里很开心哈。对，她很开心，她很开心。你就随喜呗，随着她高兴啊。对对对。今天这个从作品角度来讲，其实写的是很精巧的。是。对，然后也琢磨过，所以不是一个粗糙的作品。我听得非常开心，全程都很开心。然后。只是我拍灯的时候习惯性的看了一下，我觉得3灯的话是比较公允的，所以我就没拍。打局了啊！我虽然以吐槽为主，但是我不希望大家听完之后觉得这老太太这样啊，不希望这样。我只是描述一些现象。还有一个就是我一直说，我说我真的会怕影响她现在这个工作，所以做了很多的那种调整。我觉得大家听完之后会觉得你的妈妈非常可爱。对，哎呀，谢谢。我觉得是又好笑又可爱，很可爱，一个非常活灵活现的这样的一个主管的妈妈的形象。对，精气神儿啊。我觉得他这段瑞瑞这段讲的非常的好，因为尤其是他妈妈做这个工作，这些女性其实平常是很少被看到的。我没有觉得他在吐槽他妈，就是以另外一种方式在既称赞了妈妈，又表达了那种母爱。然后我会觉得你妈妈会不会想试试讲脱口秀，就完全可以讲述一个职场女性的晋升之路。
走职场这个路线。我觉得，因为他妈妈讲话那方式，我会觉得应该是很有趣儿的。他妈至少绝对能够讲5分钟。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再次感谢瑞瑞的表演，稍微休息。好，谢谢。马上要和瑞瑞进行 PK 的这位朋友很年轻，也是新人啊，班儿味非常重，不光是牛马，而且是流动的牛马啊！让我们掌声欢迎牛马侯志远。侯志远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叫侯志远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现在找个工作还挺难的，我很幸运，毕业就进了一家大公司里边当外包。公司里的牛马都能给我派活，都想过来踩我，感觉我像那种牛马脚底下的蹄铁，就是牛马没有我会累。牛马要是人才，我属于是耗材。其实我面试第1轮就被淘汰了，他们说我学历不行。但是面试完，领导杨总过来找我，说我给你争取个机会，你要不要？我说我要。我不敢犹豫，因为我知道伯乐不常有，但跟我同年毕业的千里马有1000多万匹。杨总劝我当外包，我说那外包会不会影响我待遇啥的？他说：“哎，你就包我身上吧。”还是个霸道伯乐啊！我喜欢。但机会总是伴随着挑战。入职那天，杨总才告诉我，这个外包名额要3个月后才能批下来，办不了入职。所以我工作的前3个月，严格上来说，其实是杨总以他个人的身份包了我。他想说那个 seven 特像。对，我那一刻才明白他的坦诚。他说：“你就包我身上吧。”居然是字面意思。所以我是那种没签合同的储备外包。我这种身份进公司有很多不方便的地方，首先就是不方便进公司。因为我没有工卡，公司大门都不让我进，每天早上要在保安那儿申请一个临时访客证，整整3个月。每天早上8点半，我是必定来访。我这哪是临时访客，我是准时访客呀！申请访客证还得填表，写那个访问对象，我只能写杨总。整整3个月，天天访问杨总，一访就是1天。那个保安队里边开始传说我跟杨总关系不一般。确实，我俩存在事实的上下级关系，但是没合同。杨总属于我认的干领导。我每天来找他偷班上。我那个外包的岗位是设计师。朋友们，你们知道一个设计师最重要的武器就是电脑，但是杨总不给我配电脑，还舔个脸过来问我说：“哎，小猴，你怎么没带电脑来？”我说：“什么意思？现在驴拉磨是得自己带磨了吗？”我就敷衍了一句，我说：“啊，我没有电脑。”杨总非常干脆说：“行，我借你钱买。”我懵了啊，你挺大方啊！哎，一个人居然可以同时做到挥金如土，但是一毛不拔。挥金如土是这么玩的吗？哪个老板会在酒吧里边宣布说，今晚全场的酒我借你们钱买？真能装啊！还不想花钱，装了一个性价比。关键他语气太霸道了，他好像把我拉进了那种爽文的剧本里，就是那种霸道总裁外包我，不顾全世界的反对也要借我钱买电脑。这公司让他开的，生产工具是员工买的，
员工是外包的，一个资本家不掌握任何的生产资料。杨总属于是无产资本家。怪不得爱招外包呢。如果说员工是牛马，我觉得外包员工就是那种成本更低、流动性更强的牛马，也可以叫木牛流马。我合计没有电脑，那就先吃饭吧。哎，没有饭卡，公司食堂又只能刷饭卡，我不能跟同事借，因为每张饭卡中午只能刷1次。我也不能出去吃，因为临时访客证1天只能办1张。我说坏了，中计了，粮草被切断了。很厉害，日子危险了，怎么办呀？我感觉杨总定这个规则就是为了把访客饿死，留下他们的电脑，再借钱给下个人买回去。关键我也没电脑啊，没有武器，没有饭，储备外包，兵粮寸断，给我饿得在食堂里边来回乱窜。我能看到墙上到处张贴着企业文化标语，给我饿得我都理解我们企业文化了，就2个字啊，吃人。这些我都能忍，我最大的问题还是经济问题，因为当时谈工资的时候，杨总跟我说的是年总包10万。我没听过这个概念，年总包10万，我说那年总是哪个部门的？他怎么那么大方呢？哎，我觉得跟应届生谈年总包就是耍流氓，因为这个是包含了各种奖金、补贴什么的，你有可能拿到的最多的一个钱。我也想看看到底工资卡里边月底能打多少钱啊？到了月底发现没有工资卡，因为我都没入职，我直接包杨总身上了吗？还年总包10万，杨总包1分钱没有。哎，我反应过来没有工资卡那时候，我是真崩溃了，朋友。我直接从杨总办公室里边去质问他了。我说你要是这么整我，你那电脑钱我可还不上啊。杨总让我自己向公司申请一笔外聘专家咨询费来抵我的工资。我这个专家的价格是1天100，聊胜于无。关键我是刚毕业就从外包员工提拔成了外聘专家。杨总给我争取这机会是真好啊！我名利双收，我名利双收。这个钱真是不太够花，干了1年，我爸妈实在是供不起我了。他说：“你怎么上班比上学还费钱？”然后就离职了。当然这1年里边也不是毫无收获，在公司谈了一个女朋友啊。中午没有饭吃的时候，只有他愿意把自己带的面包分给我。那一刻我就猜出来了，他一定是没有饭卡呀。谁会带面包上班？边吃边聊，果然也是外聘专家。我们就成立了那个专家联合项目组啊，主要研究方向就是活着。短短1年时间里，我们俩因为过量的服用面包，每个人胖了5斤，属于是年总包10斤嘛，属于是。电脑钱后来也还上了啊，这就是我们的研究成果，朋友们，就是办法总比困难多啊。面包会有的，我们会自己带；电脑会有的，我可以借钱买，一切都会有的。但是我这种外聘专家最好不要再有了。就讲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真好，真好！哎，来，侯志源的锁票倒计时。来，再次掌声送给侯志源。侯志源出来刚说几句，我跟邵光老师说，哇，这跟 Seven 老师是2个人感觉，哎，你们感觉跟有好 Seven 多人像吗？这么说过，对对对。
你们俩一块儿上班呗。我杨总说今天你来，明天他来，俩人都一样啊。我俩是老乡，都是沈阳人。赛文志源长得像，其实他俩不一样。白天上班真疲惫，讲讲段子换换胃啊。憔悴，真累。散会。还真是，嘿，我说话都像啊！你当时那个装性价比的那个，我一个新的说法，文字还可以这样运用啊！挥金如土的同时，用那个什么一毛不拔，用一毛不拔。对对对哇，这些形容就特别的，我觉得这个脑子真是对对对，然后哎呀，真是太棒了！我希望后面能多看你的演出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谢谢大老师，谢谢大家。你应该是刚毕业不久，就是年纪应该是很轻的吧？也有一段时间了，对，也有6、7年。但是因为你台风特别稳健，我总觉得，哎，他应该是一个特别年轻的一个人，但他台风又稳健到我会觉得特别成熟，所以那种感觉很奇妙。然后里面其实他非常的辛辣到我特别想问问罗老师，掌管企业，就你听到这样段子，你会有什么样的感受？拍灯说明了一切嘛。因为他们总假定我们这些做企业的，然后一听那个骂老板、骂职场的就不爱听。我确实有一些不爱听，是因为是因为讲的不好哦，还完全是作品本身。所以你们也知道，在这个脱口秀舞台上，年轻人在那骂职场、骂老板的是一个讲烂了的题材。所以他刚开始一讲那个，我说啊又来了。然后呢，讲到第2、第3个梗的时候，我就开始肃然起敬，然后就发现这个已经被讲烂了几百遍的题材，还能被他不断的翻番讲出新的花样来。所以我特别佩服，谢谢谢谢几位老师。哎，小侯这样，以后再和女朋友去公司上班的时候，什么都不用带，想要什么随时打开美团点闪购啊，面包会有的，电脑会有的，30分钟一切都会有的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我们让瑞瑞也重新回到台中。瑞瑞。我们来看一下瑞瑞和侯志远2个人的票数是。侯志远268，恭喜侯志远进入到晋级区。瑞瑞219，还需要在待定区继续等待。